你在拿什么？汤匙。汤匙哦。买。你有拿汤匙哦。梦点没有抄到一半。现在开始要写。二熊，来了，豆豆很漂亮啊，带着。哎呦，要不要再喝点？只有前2口会后面都很顺，就不会它就不会恶心。怎么办？他可能在睡觉吧。爸爸。干嘛？爸爸上班了。你汤匙要给爸爸啊？谢谢。都被你摸脏脏了。知道放回，他会讲放回啊。对啊，我觉得壳比较厉害。壳比较厉害哈。嗯。那我要跟那个医生讲一下。那没有，他可能化痰的药喷以后，痰化了吞不下去，也没在也喷不出来。大象，你要唱歌，好好听哦。他没有，他不会那个技巧。买新，妈妈要上班啊，回来再买新好不好？因为我们喷的是化痰。半夜没有吵起来。你要跟谁说买新？他半夜跟谁说买新？跟爸爸。你问爸爸可不可以买新？你问爸爸可不可以买新？那早上几点去？爸爸买新吗？刚刚。7点啊，7点10分吧。大便了没？没有。没有。就感觉痰很多。他不会吐，吐的技巧不会。他是会吐啊，到喉咙他就会吐出来，到嘴巴。他这样会不会太难？因为晚上给他穿这样而已。还有盖被子要流汗。这是买新吗？乐乐是吗？是吗？